而这一日，在灵林山主峰的山顶之处，正在举行声势浩大的灵泉开启仪式。在一面100余丈高的乌黑山壁前，有数十名3家弟子排成数排，人人脸带兴奋地望着前方的一切。这些弟子年纪大的不过16、17岁，小的才11、12岁而已，修为则大都是炼气期3、4层左右，甚至才炼气期1、2层的也大有人在。在人群最前面，足有10几名年龄大上许多的修士，都是炼气期10层以上的存在，甚至其中有3名老者，修为都已跨入了筑基期，1名中期，2名初期。这10几名修为高深的修士正在石壁前，手中持着一杆杆法器，口中念念不停，正进行解除阵法禁制的仪式。对面高大石壁上面贴着大大小小7、8张颜色各异的禁制符箓，正闪动着忽暗忽明的灵光。此刻，在3名老者的带领下，10几名修士口中的咒语声高昂急促了起来。同时3人手中法旗随之白光渐盛，片刻后3名老者几乎同时单手一扬，一道法诀打出，化为一片霞光席卷而去。石壁上的符箓在法诀所化霞光中一阵微颤，纷纷飘落而下。这时后面有几名手捧玉盒早已待命多时的弟子急忙冲上前去，将这些灵符一一捡起，小心地收进盒中，立刻又退了下去。这种禁制符箓对他们这种小家族来说，那也是难得的宝物，不容有失。没有符箓禁制的石壁冒出白蒙蒙的灵光，同样轻轻地颤动起来。顿时包括3名老者在内的前边修士同时一举手中法旗，颜色各异的纤细光丝从其间处激射而出，纷纷投入了白光中，不见了踪影。石壁的晃动更加剧烈，然后在地动山摇的轰鸣声中，石壁渐渐从中间自行地分裂成2半，露出中间一大片10余丈宽半圆形缺口出来。后面3家族的众多年轻弟子均都瞪大了双目，急忙盯着缺口中的情形打量个不停。要知道，这口灵泉可被3家族视若至宝，普通的家族弟子很可能一生就只有这一次亲眼看见灵泉的机会，自然都不想错过。其实这口灵泉的真实模样，家族中的3岁小孩几乎都能口齿清晰地说出来。一个用几百美玉砌成的3丈长、1丈宽的水池，正处在缺口10余丈之内的深处。一眼望去，只有小半池清澈透明的泉水在浴池中，纯净之极，仿佛一尘不染。更让人感到其不凡的是，这些池水中竟隐隐散发出一种说不出的清香，让人闻了后只觉得通体舒泰，精神大振。那些年轻的弟子一阵骚动，3名老者中居中的白须无面老者忽然一转身，双目射出凌厉精芒，四下一扫，顿时所有骚动立时平息了下来。这位正是黄氏家族的长老黄元明，修为已到了筑基中期，可算是真正的灵林山第1修士。不光是黄氏家族的弟子对他敬畏有加，就连王李2家的年轻弟子也同样对他恭敬异常。还是黄兄的声威管用呀，可以让这些小家伙老老实实的听话。另一名灰袍老者见到此幕，两眼一眯，笑嘻嘻地说道：那是当然了，黄兄现在的修为已经到了主基中期的末期了吧，说不定还能更进一层，进入主基后期呢。2位贤弟说笑了，为兄都这一把年纪了，哪还有机会更进一层？这样的机会就留给晚辈去做了。我们还是快些炮制出灵茶，然后让这些小家伙们服用。这一次池中的泉水似乎比往年还要多一些，这可是一件好事啊。黄元明也是呵呵一笑，客气地谦逊道：
另外2名老者自然是其他2家的筑基期长老，这2家比其皇家更加不如，只能勉强培育出1名筑基期修士撑门面。黄元明和这2人也是多年的至交，故而对刚才的言语全然不以为意。另外2老者也是微微一笑，不再提及此事，开始转手吩咐各自家族的炮制灵茶秘传弟子上前，立刻开始炮制。当即每一个家族各有2名弟子应声飞出，直奔水池而去。但就在众目睽睽之下，这些弟子尚未走到灵池边时，却突然出现了惊人的意外。只见在水池上方3、4丈处，忽然一阵低沉的雷鸣声响起，接着5色霞光闪了几闪，一个乌黑光球凭空出现，接着乌黑乌光在此球发出滋啦怪声之时开始扭曲变形，竟化为一道丈许长的空间裂缝。随后扑通一声，在众修士目瞪口呆之中，一个人影被一片五彩霞光席卷扔出，正好掉进了浴池中。然后这空间裂缝狂闪几下，骤然间消失得无影无踪。这人影掉入水池后，口中发出了一声轻疑，身形一晃站立而起，目光朝水池前的众修士望了一望，面上露出了一丝古怪之极的表情。以黄元明为首的3家修士则早已惊骇的一句话也说不出口。那名人影是一身青色儒袍的年轻男子，一见身掉此地竟有这么多修士存在，也是略感意外，并有一丝尴尬之色闪过，但随后又神色如常。身上青光一闪，在水池中的湿淋淋如山竟瞬间水汽蒸发，干燥异常起来。这里是什么地方？还是东域国吗？男子看似随意一抬足，人就从水池中漂浮而出，然后目光一转，很轻易地找到了在场修士中修为最深的黄元明，淡然地问道，话语中充满了不容置疑的口气。这里是东域国宁州，不知前辈尊姓大名，能否赐教名讳？黄元明早已用神识扫了过来，看到眼前男子的修为，结果心中大震，根本无法看出对方丝毫深浅，这说明对方最起码也是结丹期修士，而对方出现的情形又实在诡异之极，他自然不敢有丝毫的怠慢，深施一礼，小心异常回应。另外2名老者同样感应到了韩立修为的深不可测，心中骇然之下，同样深施一礼，赶紧陪笑。宁州。年轻男子眨了眨眼睛，脸上神色不变，口中喃喃重复一句，脸上现出了一丝沉吟之色。这人自然正是才刚刚从灵渺园残骸中逃脱而出的韩立。这时距离当初的坠魔谷大战已经足足过去了27个年头。黄元明等修士在小心面对韩立的同时，目光则不禁偷偷望了一眼水池方向。原来小半池的灵水被韩立掉进去搅和了一下，立刻少了一大半还多，池中的残留泉水只剩下可怜的薄薄一层。这3名老者见到此情形，自然心中肉疼之极，但面对修为深不可测的韩立，也只能故作不知，强颜欢笑，以免得罪了这位前辈高人，给家族带来大祸。韩立在身上将水汽蒸发掉的瞬间，也闻到了灵泉中的奇异香气，此刻沉吟之色一去，下意识地回首看了一眼后面的水池，这看似随意眼，却让对面的3个老者心中忐忑不安了半天。他们3家守护如此多年的灵泉，可别被这位看中了。若是如此，那他们也只能双手奉上，根本不敢出口拒绝。韩立目光对水池只是一扫而过，并没有现出任何贪婪之意，反而回过身来，冲着3人淡淡说道：我有好长一段时间没有入世，对天南最近发生的事情有些陌生，3位道友能否介绍一二近些年发生的大事？当然可以。
前辈若不嫌弃，就随晚辈去我等皇家的大厅，让晚辈以茶招待前辈一二。前辈有何疑问，晚辈自是知无不言。见韩立根本对他们的灵泉没有一丁点的兴趣，黄元明心中大安，急忙恭敬说道。其他2位老者也是长出了一口气。好吧，我想问的事情还真是不少，那就叨扰3位道友。哪里，能招待前辈这样的高人，是我们皇家的荣幸。黄元明心中大喜，满脸笑容，随后向几名弟子吩咐了几句什么，让他们急忙先飞遁回去做些准备，以免什么地方准备不周，怠慢了韩立。然后他亲自带着韩立离开了此地，往山峰中间的一片阁楼走去。另外2名老者则同样吩咐了几名族人，也急忙追了上去，恭谨的寸步不离。你们3个家族共居一处，这倒也是少见。在路上，韩立问了几句，将此地具体情况、位置以及3位老者的情况大概问清楚了，则是有些意外。前辈说笑了，我等也是实在无法在其他地方立足，才困居此地。我看你们族内的年轻弟子似乎有一些资质不错，怎么没有送到那些修仙大派？以他们的资质，纵然无法成为亲传弟子，但是成为外室弟子倒也不是不可能。前辈不知，我们东域国修仙门派虽然众多，但是大都有了固定的修仙家族供应门内弟子，或者干脆就是一些家族共同控制的。我等这般末流小派，哪有资格入这些宗门法业？就是门内偶尔出了1个2个特别杰出的弟子，也不敢轻易让他们拜入一些宗门去，族内还需要他们留下来支撑一下门面的。2名老者中，一名脸色肥硕的有些圆胖的老者仔细地给韩立解释了一遍，带着一脸无奈。他们这些家族长老年轻时若是拜入大门大派，如今修为说不定更上一层，但为了家族的延续，也只能黯然留下，这也是小家族的无奈之处。韩立目光闪动了几下，淡淡点了点头，没有再继续问下去，因为前方不远处一片楼台轩阁耸立而现。老者带着韩立直奔其中最高的一座阁楼而去，片刻后几人就到了阁楼门口，在那里早有2排年轻的女弟子恭敬地候在那里。前辈请进，我们灵林山不产什么灵药灵果，唯有一种灵茶还算尚可，前辈可以多饮2杯呀。黄元明边说一边让韩立进了阁楼的大厅。韩立倒也没有客气，大步走进了阁楼中。此厅不算大，面积足有20-30丈左右，但对于一个小家族来说却是绰绰有余。在3人恭谨的目光中，韩立在上座平静地坐下，3名老者则老实地站在身前，并不敢和韩立同坐一起。两相修为身份相差甚远，韩立也没有故作谦让。这时，一名美目如画的女弟子手托茶盘走了上来，当场给韩立沏了一杯香茶，就小心退去。韩立拿起灵茶随意品了一品，先是苦涩，但片刻后舌尖处满口生津，满得奇香起来。不错，的确是难得的灵茶。韩立嘴角微微一动，泛起了一丝笑意。前辈修为深不可测，但面容有些陌生，前辈莫非不是东域国之人？韩某的确不是东域国修士，你们也无需担心什么。问清楚一些事情，本人就立刻离开此处，回返故处，不会赖在你们这里不走。韩立并没有讲出自己的名字，只是望了圆脸老者一眼，露出似笑非笑的表情。前辈多虑了，我等能见前辈一面，也是莫大的荣幸，哪会有赶前辈走的不敬之心。好了，我当初也是从低阶修士走来，你们心中有何忌惮和期盼，我自然知道一些。只要你们回答让我满意，我倒不介意给你们一些好处，毕竟你们能见到我，也
也算是和我有些机缘。韩立看到黄姓老者一副诚惶诚恐想要解释什么的样子，就一摆手，神色淡淡的说道：前辈有什么想知道，您尽管问就是。我等家族虽然不大，但还是有一些消息的，一定会让前辈满意。黄元明一听此话，心中大喜，更加显得恭敬之极。韩立微微一笑，虽然他就算不给丝毫好处，估计这些人也不会拿谎话欺骗于他，但是有了点好处，自然回答得更加尽心，一些可讲或不可讲的，估计都会主动说出来。